大家好，我是吴医生。今天我们来讲讲90%人都认为是正确，但是是错误的减肥方法。第一个误区，不吃碳水就会瘦。很多人以为完全不吃碳水就能快速减肥，但是这会让我们缺乏能量，容易疲倦、代谢紊乱，甚至引起暴饮暴食反弹。碳水是身体重要的能源，关键在于选择优质的碳水。减肥应该吃完整的天然食物，比如全谷物、蔬菜，保留纤维，增加饱腹感，少喝果汁等高糖饮品。喝水的话，首选白开水、淡茶或者黑咖啡，健康又减脂。第二个误区，不吃就不会胖。很多人以为不吃或者少吃就能瘦，但完全不吃会让身体进入饥荒模式，降低代谢率，反而很难减脂。正确的做法是科学控制热量，比如16+8轻断食。具体做法是24小时以内8个小时正常吃饭，比如9点到17点，接着16个小时只喝低热量的饮品，比如水啊、茶叶啊、黑咖啡。这个不是饿肚子，而是让你的肠胃休息，保证营养摄入，压缩进食时间，避免吃零食。肥胖患者尤其注意防止低血糖，健康减脂才能长期持续。第三个误区，体重没降就等于没有瘦。很多人减肥只看着称，但是肌肉比脂肪更重，体重不变也有可能是因为脂肪变成了肌肉，体型更结实。比如健身之后你的裤子更松了，镜子里面的线条更好，这都是减肥成功的信号。反而应该更加关注体脂率，它比体重更加精准反映你的减肥成果。可以用卷尺测量你的腰围、臀围，或者试试以前紧身衣服，如果变松，说明体脂率就在减少。至于到底怎么测体脂率，我在后面放了一张图片。如果腰围增加，说明要调整饮食和运动计划，科学减脂更靠谱。第四个误区，没有流汗就达不到减肥的效果。很多人以为运动要大汗淋漓才算烧脂肪，其实出汗只是身体散热，汗水主要是水和盐，不是脂肪在流走。减肥的关键在于运动的强度和持续的时间，建议目标心率是220减去年龄乘以个70%，保持中高度强度。如果没有表测你的心率，可以在运动的时候顺畅说今晚吃饺子我不胖，如果不喘气，说明强度合适。科学运动效果更稳。第五个误区，吃无糖的食品就能放心瘦。很多人看到无糖标签就以为是减肥神器，零蔗糖不代表零热量，这些食物往往含有代糖，比如阿斯巴甜、次旋糖醇，或者隐形的糖，像麦芽糖醇，它的热量照样很高，还有可能刺激你的食欲，导致多吃。比如像无糖汽水、零度可乐，虽然没有蔗糖，但是含有阿斯巴甜，它的热量低，但是引起你的食欲，间接让你吃更多的零食。还有无糖酸奶，常添加果葡糖浆或者浓缩果汁，它的热量也很高，且缺乏饱腹感。减肥的关键是控制总热量摄入，搭配7分饱饮食和适度运动，选择天然食物，像鸡蛋啊、瘦肉啊、蔬菜啊，稳扎稳打才能真正甩掉脂肪。